西，干什么呢？还刷美女，让我妈知道了，我看你怎么办？小李先生，我给你涨工资，你别告诉你妈妈。早就该给我涨工资了，天天给你做牛做马的。哎，前几天还忽悠我贴个车标样骗我这什么车？来，今天我也挡个车标，让你看看。来看看这是什么车？这是什么车？你还考起老爸来了啊？老爸虽然从业时间不长，但是呢，这个车一眼看出来，那就是个美系车，对不对？不对，第一个你就猜错了，再猜。我还能猜错？这不是那个什么道奇的酷威吗？啊，不对啊，这怎么是个菲亚特的轮子啊？哎呀，挡前面没挡侧面，被你个老东西一下猜中了。行，那你告诉我，这是菲亚特的啥？哦，还真是个菲亚特。这是个菲亚特啥？我还真不知道哦。你没听说过吧？今天让你长一下见识，这个就是菲亚特的飞跃。这是飞扬的感觉。你小子净搞些什么稀奇玩意儿？不是纳智捷就是飞什么飞跃来的？这不明明就是道奇的酷威吗？这么大个玩意，它飞得起来吗？这是。说你见识少吧，平时少刷点美女，多看点车的视频。这台车就是菲亚特把道奇收购之后出了一台换壳酷威，里面可以说是一模一样，只不过是换了个标而已啦。酷威我也没玩过啊，你给我介绍介绍。行，那我就简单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是12年上牌2.4自吸30的发动机，6AT 的变速箱，还是一个豪华版的飞跃。你来看看配置，自动大灯。多功能的方向盘，一键启动。哎，好玩的来了啊！这有一个换挡按钮，还有个中控大屏，包括天窗、电动座椅都有，全车可见的纳帕真皮，是不是尽显美式豪华范儿？哟，还是个7座的，这到底是个 SUV 飞还是个 MPV 飞啊？别管它什么飞，你看它舒不舒适就完事儿了。都说日系车有很多魔术座椅是吧？你看这美系豪华车，座椅玩法照样多得很，普普通通的一个座椅。哎，弟弟是不是可以坐了？再把它放平，前面一放倒，这不就是标标准准的女王座驾吗？来感受一下，巴适的很，小孩坐、老人坐都没问题。哟呵，这个舒服嘞！还有个隐藏功能，一般人我还不告诉他们。来，往这看，是不是可以放很多私房钱呢？哎呦，还真的耶！不过我也没有这么多私房钱呢，这填不满吧？没有那私房钱没关系，放点浴盐，放点热水，搁这泡泡脚，那不也挺舒服？免得出去洗脚城还找点小妹子。哎，你小子可不能瞎说，别让你妈知道了，下次带你一起去啊。哎呀，聊正经呢，还聊车洗脚城的事，咱下次再说嘛。嘿嘿，孺子可教呀。这后面有什么说头啊？看看这后排空间纯平，可以躺下，到晚上看星星、看月亮，不嘎嘎舒服。如果看不见，来，还送你一个手电筒。这真是个手电筒啊！这美国佬的脑洞开的也太大了吧？不过我缺的是买手电筒的钱吗？我是缺的买车钱的。哎呀，不贵，当年新车30多的车，现在车主只需要3万多，2折不到。快点拿钱来，我要带我女朋友看星星、看月亮。搞不得，这玩意儿比你收的那个纳智捷，比我收的众泰还得冷门。这搞回去3万多块钱肯定要亏，不能搞。给不给？你要不给的话，我就告诉我妈，你天天在店里面刷美女，下班还去洗脚的事儿。我给还不行吗？千万不要把你爸给卖了。哎呀，栗子啊，真是气死我了！